Great to see you. So good to see you. What's going on? What's up today? What are you doing? Anything exciting? You look great. You look high spirited. You look like you're ready for anything. 平常背单字、学文法花了好多的功夫，还是没办法开口说英文。没想到一口气背英语会话，竟然让人能够说出流利的英文。到底是什么样特殊的背诵方法呢？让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吧。迈入地球村的时代，语言能力也变得相对的重要。许多人会到补习班上课，或是自行透过工具书研读，希望能够有效学习讲一口流畅的好英文。但考过一次一次的检定，苦读多年，却发现还是没有办法朗朗上口。原来啊，想要说一口流利的好英文，就要用对学习方式，才能够学出它的效用哦。老师，我觉得啊，像我从国小、国中、高中、大学都有背单字学英文，可是真的遇到外国人的时候，真的那些字都知道，可卡在喉咙，好像就讲不出来。为什么会这样？萱萱，你全部学错了。真的吗？浪费好多青春，好多时间，好可惜啊！你如果说背句子，你只要背三句 ，Great to see you, so good to see you, what's going on？ 你会讲吗？比如说随便看一课啊。好。那个很幽默，随便看一个啊。幽默。哎，你比如说要请外国人。留在家里吃饭，你就说 Please stay for dinner. Do me the honor. 请留下来吃晚餐，给我个面子。Do me the honor. Let's break bread together. 让我们一起来吃饭吧。你看多幽默吧。所以背单字不如背句子，背句子就要背好的句子，要跟美国人每天都可以用到的句子。累积了40多年教学经验的刘老师，不断研究新的学习方式，开发出一系列英文学习工具书，希望让民众掌握学习方向，更有效率地来学英文。系统化的教材编排方式，循序渐进的完整学习，一天背108句，让许多学员们在短时间内从不敢开口到朗朗上口，解决哑巴英文的困扰。就是学了这个全部的会话1296句之后，就比较有自信，然后敢跟外国人讲话，因为之前都不敢开口，就开口就对了。Sure, one breath English has never been done before. The method is everyday English. It's not book English. It's spoken English that Americans, I'm from New York, Americans say every day in their homes, at work, on the street.融入美国人的生活会话，配合肢体动作辅助记忆，生动活泼的学习方式延伸到课程教学中，让民众不分年龄大小都可以轻松达到学习英文的成效。而透过举办英文背诵比赛，也让学生的学习不仅增添许多乐趣，也更加有成就感。Ladies and gentlemen, it's great to be here. I would like to introduce myself. My name is Ashley. I'm a student. I come from Taiwan. I am outgoing person. I love to meet people. Meeting people is my forte. I'm very frugal. Money doesn't burn a hole in my pocket. But I like to be generous with my friends. Thank you. God bless you. Have a great day.我在刘老师这里读了一年，我觉得很开心，因为这里很好玩。因为它是三句三句式的，就你不会突然觉得要背一整张很大的文章很有压力，然后你这样一直不断的三句三句背诵，其实一次9句很快就背起来了。我觉得老师还蛮活泼的，学习也蛮快的，我觉得这里很宽敞，然后舒适自在。就他在学校背单字的话，就一个单字一个单字这样背，他比较没有办法说融入生活当中，那就是为了考试去背那个单字。那如果这个一句话这样子一整串念起来的话，他平常生活也可以用，然后那个将来有的单字他不认识，他这样一句话背起来，将来他学到这个单字的时候，他就知道这个单字是怎么用。背得快才能不忘记，想要滔滔不绝地说英文，平常就需要养成每天开口说英文的好习惯。将英文口语化、生活化，内容浅显易懂，简单背诵就能出口成章，奠定扎实的英文基础，让学生说英文更有信心，不仅学习效果加倍，也收获市场的喜爱。
虽然我们印象当中学习英文可能是以学生族群为主，但是呢我们这套书的话，它基本上还有一些年纪比较大的人，甚六七十岁的客群，他也会来询问这样的一个书。有别于坊间填鸭式的英文教材，创新的编排内容与背诵方式，改变传统只背英文单字的习性，透过生活化绘画的重复背诵，将书本英文全面口语化，让学员能简单表达生活用语，也让英文更贴近我们的日常生活。